早前香港發生一宗企圖綁架案，一名39歲外佣同一名年約19個月大的女嬰在貝沙灣被人攞走，後來被帶到元朗八鄉大窩村一個貨櫃，後來女佣求救，有村民報警，警方就找回他們並且展開行動拘捕疑犯。80年代香港亦發生多宗綁架案，當時的立法局議員亦關注公眾治安情況。咁從犯案嘅數字同埋警方破案嘅記錄嚟到睇上嚟咧，咁本港嘅綁架案同好多地區比較起上嚟咧，都唔算係好嚴重噶啦。咁但係呢一類嘅案件最令人擔心嘅咧，就係因為人命攸關啊，所以立法局議員鄧蓮瑜咧，今日喺立法局會議上係質詢，問政府有冇留意到現時公眾對本港治安係非常關注。特別是近期的綁架案件，政府可不可以說出有什麼的特殊措施去控制這個日益惡化的形勢呢？報政司下點機著時列舉數字答覆，由80年至到今日，本港發生過24宗綁架案，警方偵破23宗，所以下點機著時呼籲市民信任設備優良、管理完善的警方，只有從速向警方報案，市民的生命財產才得到保障。下點機著時還說警方處理嚴重罪案是採取特別措施的，絕對顧及受害人的安全。警方近年偵破的綁架案從來都沒有事主被綁匪或者其他的餘黨報復。過往在本港發生過的綁架案，其中最轟動的一宗呢，就可以算得是三郎案了。案中的所謂三郎就是李維、倪炳堅和馬廣燦，他們全部都被判死刑。這宗轟動一時的三郎案是發生於1959年6月19日，富商黃錫斌的兒子黃應求被綁架，三日之後黃錫斌接獲一封勒索50萬元的打單信，內附一隻人的耳仔和黃應求的車匙。警方追查了兩年，到了1961年2月10日，黃錫斌也在他的寓所外面被捕，後來以50萬贖出。到了1961年12月10日，三郎內控在大埔道打鬥，就被警方拘捕。在盤問之下先正發覺原來他們是跟黃應求的那件案有關的，警方後來就在淺水灣道的叢林那裡將黃應求的屍骨掘出，全案才是真相大白。這三郎在1963年就是服還手死刑的。殯儀館業巨子蕭明亦都曾被人綁架，幸好發覺及時，警方追截，綁匪事敗而逃，蕭明就安然無恙。咁呢宗案係發生於1979年2月1日，蕭明喺離開九龍殯儀館嘅時候，俾三名匪徒挟持登上一輛私家車。殯儀館嘅職員發覺就通知警方，警方一架工程部嘅拖車喺全錦公路發現匪徒嘅車輛，所以就隨尾窮追。匪徒見事敗就棄車逃走，及後警方拘獲三名疑匪嘅。警方早前破獲一宗以聲稱交易虛擬貨幣的綁架案，綁匪約事主出來就說有交易，後來就禁錮事主在大埔一間鐵皮屋，並且要求3000萬元贖款。警方接報後3日破案，並且拘捕多名疑犯。而在80年代亦都經常出現綁架案，有受害人經歷過綁架之後加強安全措施。81年2月，澳洲籍富商李察信在危地馬拉被人綁架，禁錮了100日才獲釋。李察信在被禁錮的期間曾經有4次是想話逃走，不過都失敗的。經過那次經驗，現在李察信請了6個保鏢保護他。到底當時這位李察信先生被禁錮的時候的心情是怎樣呢？還有怎樣度過他那段黑暗的日子？同時現在他有什麼辦法去保護自己呢？他被人綁架之後呢，沒有害怕、沒有緊張，也沒有哭到，他好像面對一盤頭痛的生意那樣。他估計自己大約會有20%的生存機會，儘管是微一點都一定要保持信心。
绑匪困咗佢一间大约八尺乘八尺嘅房，中间有一道铁丝网隔开嘅。佢初初唔肯进食，后嚟知道匪徒唔想佢死啊，所以咧就要求攞盏灯，然后先至肯进食。终于咧得到支电筒。佢见每日困喺间黑麻麻嘅房里边咧好闷，所以咧就问绑匪攞咗啲哲学书，又攞咗啲笔同纸。從此佢就每日睇書又寫食經啦，因為佢好中意烹飪嘅。佢仲將房裡面嗰張鐵凳咧舉上舉落幾千次當做運動。佢話咧想練好嘅身體逃走，可惜佢試過四次都唔成功。後嚟佢家人咧俾咗錢贖咗佢出嚟，而家咧佢就採取非常嚴謹嘅保安措施啦，請咗幾個保鏢，另外咧又盡量將自己平日生活嘅程序多變化，冇一定時間出入嘅。請司機嗰陣時候咧係分外小心噃，司機要懂得應付行車時遇上嘅不尋常事故。其實所有綁票案咧事先都有啲蛛絲馬跡可尋嘅。聽講咧，亦都可以咧防範於未然嘅。我哋而家訪問一個退休嘅警官，睇佢哋俾我哋一啲忠告。佢要計劃周詳，然之後即係落手嘅。比如係屋外嘅附近啊，有冇陌生嘅人等？喺時咧多時間性提回監視注意嚟觀察咧。仲有咧喺你嘅車路途上咧，有冇懷疑另一種車輛跟隨著你，而個注意力又係喺你嘅身或者你架車嘅前後左右咧，或者屋企方面啊，有冇啲怪嘅電話，或者唔應該問而問呢、這個咧嘅投石問路。妹妹話咧，就最接近嘅親人就最有可能就係即係一單綁票案嘅主謀人咧。呢、這個成分好高，所謂咧家中失竊何處賊嗱。最接近你的人才知道你的生活起居時間，好似家中的佣人啦，隨自己出入的司機啦，或者寫字樓嗰啲經理啊、秘書啊